大家好啊，欢迎来到我的婚介所，我还是你们熟悉的丽姐。今儿个又到了给大家讲相亲故事的时间喽。咱这节目啊，能有这么多朋友订阅，我打心底里高兴。要是您觉得今儿个这故事精彩，不妨打赏丽姐一杯茶钱，让丽姐也乐呵乐呵。今天要讲的这个故事啊，可真是特别的狠。听完保准能让你对爱情和婚姻这俩词儿有跟以前不一样的看法。这事儿发生在广州，您瞧瞧，广州那可是个大城市，人来人往，故事也多。就在这么个繁华热闹的地儿，出了一件让人惊掉下巴的事儿。有个女人已经结婚了，您猜怎么着？她居然对外谎称自己未婚，还同时跟5个男人交往，这还不算完。她啊，还要求每个男人定期给她生活费，逢年过节的还得变着法儿的索要红包。我刚知道这事儿的时候，那心里头也是咯噔一下，这都什么事儿啊？您可能想问了，这女人多大年纪啊，咋能做出这种事儿呢？告诉您吧，她可不是那种年轻的小姑娘，青春正好，啥都不懂。她啊是个大龄剩女，年纪不小了，都已经30好几了，而且还经历过一次婚姻。您说，就这种情况，一般人相亲的时候不得老老实实把自己情况说清楚吗？可她不，她偏不，每次去相亲，您看她脸上化着精致的妆，穿着打扮那叫一个得体，乍一看还真像那么回事儿。可男人们跟她接触下来，第一印象就是哟，这女人有过婚姻经验，要求还高得离谱。可不是吗？每次相亲，她都被那些男士们评价为条件复杂。但您还别说，这女人确实有她的本事，她那张脸啊，还真能让男人心动，而且她还特别会装嫩，在外面啊表现得俏皮可爱，跟她实际年纪那是一点都不相符。就好像她身上有个开关，一到相亲的时候，立马就能切换成那种青春少女的模样。说到她的相亲要求，那可真是高的没边了。男人身高得180以上，您瞧瞧，这身高要求得刷下去多少人啊？年薪得过100万，这可不是个小数目啊！能达到这个标准的男人，那在社会上也是有头有脸的人物了。最好还得有一套2居室的房子，这房子啊，在广州这样的大城市，那得多少钱啊？除了这些物质上的要求，他对男人在情感上的要求也不低。他要求男人必须温柔体贴，懂得照顾人，不能有脾气，跟他相处绝对不能跟他争吵。您说说，这要求哪个男人能受得了啊？在相亲市场上，他那口碑啊，那是出了名的难伺候。可奇怪的是，就这么个要求高得离谱的女人，居然也有一些男人愿意迎合她。有些男人就说了，条件都不是问题，我们可以慢慢磨合。您说这些男人心里咋想的呢？其实啊，他们心里大概也明白，这么高要求的女人能不能成事儿还两说呢。但他们又想着，不试试怎么知道呢？万一呢，对吧？就这么着，在一次又一次的相亲中，他还真遇到了不少符合他部分要求的高富帅。有的男人年薪过100万，有的刚好有一套2居室的房子。您瞧瞧，这运气还真不是一般的好。他的生活啊，似乎也变得越来越精彩了。可他不想让这些男人知道自己已经结婚的真实情况啊，所以每次相亲，他都一口咬定自己是未婚，而且啊，他特别注重外在的打扮。每次见面都把自己收拾得漂漂亮亮的，伪装的那叫一个成功。你想啊，哪个男人看到这么一个漂亮又会打扮，还表现得青春可爱的女人，能不多看2眼呢？就算后来有男人发现了他结婚的消息，他总能用各种话术和理由解释过去。他那张嘴啊，就跟抹了蜜似的，甜得很。再加上他懂得怎么哄男人开心，那些男人啊，还真就吃他这一套，很多男人都愿意继续跟他交往。但纸终究是包不住火的，事情啊，还是慢慢露出了破绽。这些男人开始渐渐发现了不对劲，尤其是他提出的生活费要求。有一个男人那心思比较细腻，他就首先怀疑到他是不是有问题，于是他就鼓起勇气主动向他提出了质疑。您猜他怎么说？他笑着说道，这不算什么呀，咱们交往就是相互支持嘛。你看我也不图你什么，就希望你能多关心我一点，每个月给我点生活费，让我生活得更好，说的那叫一个顺嘴。就好像这事儿本来就应该是这样的，简直就像是在做公益捐款一样自然。他甚至觉得他提这种要求那是理所当然的，
男人们一开始听到他这话，心里头其实都有点犹豫。毕竟虽然说给点钱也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儿，但这心里头总觉得有点怪怪的。可是呢，他们心中又有个声音在说，这也不算什么。毕竟她长得漂亮，自己也有些收入，再加上她平时在男人面前表现得那么可爱，那么善解人意，大部分男人啊，最后还是答应了，开始给她钱。给的钱数也不一样，有的给她2000，有的给她5000。您说这女人吧，她自己其实并不在乎这些钱的多少，她在乎的是能不能让这些男人不断为她提供经济支持。她就像着了魔一样，总是想方设法地从这些男人身上捞钱。每到过节的时候，她总会提前发信息给男人，节日快乐啊，给我点红包吧，我也要有个小小的惊喜。您说这男人啊，本来过节的时候心情挺好的，收到这么一条信息，心里能不纠结吗？有的男人其实并不想给，但架不住他平时的那些甜言蜜语啊，最后还是心软了，给他发了红包。这问题啊，就像滚雪球一样，越滚越大。有一个男人在和他交往2个月后，发现了一件不得了的事儿。他发现他和另外一个男士也有着类似的要求，他这才恍然大悟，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只是一个生活费提供者。这男人心里那个气啊，他实在忍不了了。于是他果断提出了分手，并且质问他：你到底想干嘛？我们这么交往到底是什么？你根本没告诉我你已经结婚了，你竟然在骗我。您再猜他怎么着？他却依然理直气壮地说：我结婚了又怎样？那不也是因为我不想再为那段婚姻负责了。你们这些男人都是单纯的高富帅，有钱是好事，可我也不能一直依赖你们，不是？给点钱也没什么大不了。您听听，他这话都说得出来，他完全没有意识到自己已经把男人们当成了 ATM 机，也没有反思自己为何会被嫌弃和厌恶。故事的高潮来了啊！有一个男人被他气得不行，直接怒怼：你竟然把我当冤大头了！你自己已经结婚了，还搞这种事，是不是太没底线了？你这样一直玩弄男人的感情，到最后只会孤独终老。我听到这话的时候，我这心里啊，那是气得直冒火，我差点都要发飙了。您说这种女人除了骗男人的生活费还能做什么？您说这婚恋市场里到底能不能容得下这种既不尊重别人感情又不真诚的女人呢？咱就从这个故事仔细琢磨琢磨，能发现好几件事儿。第一呢，在婚恋市场里，那些对另一半高要求的人，往往背后隐藏着不为人知的秘密。就像这个女人，她表面上要求高，实际上是想用这些要求来掩盖自己已经结婚的事实，然后从男人身上捞好处。第二呢，感情可不是交易，更不能成为某些人达到自己目的的工具。这女人啊，就是把感情当成了她获取金钱的手段。她根本不懂得什么是真正的爱情，什么是对感情的尊重。第三呢，男人们在选择另一半的时候，可千万要擦亮眼睛啊，不能被外表或者那些虚假的言辞蒙蔽了双眼。您看这些男人，就是因为被他的外表和甜言蜜语所迷惑，才会一步步掉进他设的陷阱里，最后吃亏的还是自己。这婚恋啊，它是双向的，可不是单方面的给予，更不是为了满足个人的欲望和利益。如果您希望能找到一个真心的伴侣，那就必须真诚待人，也不要把感情当作交换的筹码。这不仅仅是对别人负责，也是对自己未来的幸福负责啊。就说这个女人，她以为自己能一直这样骗下去，能一直从男人身上捞到好处，可她不知道，她这样的行为早晚会被人识破，到时候她失去的不仅仅是这些男人对她的好感，更是她自己在婚恋市场上的信誉。以后啊，就算她想真心找个人过日子，恐怕都难了。您再看这些男人，他们一开始其实也有自己的想法，觉得可以试试，说不定能遇到真爱。可他们忽略了对对方基本情况的了解，被表面的东西所吸引，最后才发现自己被骗了。这就告诉咱们，在相亲的时候，不能只看外表，不能只听对方说什么，还得深入了解对方的为人，看看对方是不是真的适合自己。我在婚介所这么多年了，见过各种各样的人，也听过各种各样的故事。像这种事儿虽然不是特别常见，但也绝不是个例。有些人为了自己的利益，在婚恋市场上耍手段、玩心机，可他们忘了，感情是最容不得欺骗的，一旦被发现，那后果往往是他们自己承受不起的。
我记得有一次有个小伙子来我这儿相亲，他条件还不错，就是有点着急结婚。有个女人跟他接触了几次，他就觉得这女人挺好，长得漂亮，说话也温柔。那女人说自己想要买个包，差几千块钱，小伙子想都没想就给她转过去了。后来又陆陆续续给他花了不少钱。结果呢，过了一段时间，这女人突然消失了，怎么都联系不上。小伙子这才知道自己被骗了，后悔的不行。还有一次，有个姑娘来相亲，他遇到一个男人，那男人说自己是个大老板，有好几家公司。姑娘被他的身份和财富吸引了，很快就跟他确定了关系。可后来才发现，这男人根本就是个骗子。所谓的公司都是假的，他就是想骗姑娘的感情和钱。这些事儿啊，都在告诉我们，在婚恋市场上一定要保持警惕，不能轻易相信别人。您要是遇到那种条件特别好，对您又特别热情，但是又有点不太对劲的人，一定要多留个心眼儿。回过头来再说咱们今天讲的这个故事里的女人，她同时跟5个男人交往，还骗他们的钱，这事儿要是传出去，她的名声可就彻底毁了。她身边的朋友家人知道了，会怎么看她？她以后还怎么在社会上立足？其实啊，她这种行为往小了说是欺骗感情，往大了说那就是道德败坏。她把婚姻和爱情当成了一场游戏，当成了她获取利益的工具。可她不知道，婚姻和爱情是神圣的，是需要2个人真心相待，共同经营的。我就想问问她，当她拿着那些男人给的钱的时候，她的良心难道不会痛吗？当她面对那些被她欺骗的男人的质问的时候，她难道就不觉得羞愧吗？我希望通过今天这个故事，能给大家带来一些思考。特别是那些在婚恋市场上游戏人生的人，你们可得清楚自己在做什么。不要为了一时的利益就去伤害别人的感情，也不要把自己的幸福当成儿戏。好了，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儿啦，感谢大家收听。如果您也有类似的婚恋故事，欢迎在留言区分享，丽姐我一定会一一回复的。咱们下次再见喽。